小婉，别动！小婉，你怎么找这儿来的？这是你的地方吗？过来。在这别动啊！你在这待着啊，这太危险了。云哲哥，我帮你带了冰饮料，快喝。好。你是林默？嗯。你身上什么味道？师傅，麻烦空调开低一点。啊，好。变得无可救药。哎，师傅，一会儿您先送他回学校吧，我不着急。行，好嘞。让我的心情变好。上次下雨的时候，我们才刚刚有碰到。你没有带着雨伞，借给我你的外套。你很开心的对我笑，眼睛里好像有泪掉。这就是缘分来的刚好。你身上什么味道，让我神魂颠倒，变得无可救药。想得太简单了，变复杂了。你的笑，让我的心情变好。上次下雨的时候，我们才刚刚有碰到。你没有带着雨伞，借给我你的外套。你很开心的对我笑，眼睛里好像有泪掉。不好意思，小婉。这就是没事儿。不是说好先送你回家吗？怎么到我宿舍了？我没关系，云哲哥，你赶紧回去睡觉吧。你看你的眼睛里面都有红血丝了，我觉得你随时都要晕过去。我哪有那么娇气啊？你快回去吧。好，那我回去了。你路上注意安全。好。那我先走了，小婉。拜拜。云哲哥，我明天再来看你，你先回去睡觉吧，拜拜。拜拜。哎，云哲哥，晚安。晚安。师傅，我们走吧。首先我要说的是，生活中处处离不开设计。研究设计，就是研究人的需求。给你一个直接的答案，你更要从这个答案中，去发现潜在、不易察觉的社会需求。那么有没有什么设计，是你想不到，但是它又有特殊意义存在的呢？哪个同学知道？这位同学，你来回答。就是你，别看了。回答我的问题。不好意思，老师，你刚刚说的是什么问题啊？我问的是有没有什么设计是你不易察觉，但是它又有特殊意义存在的。
哦。你知不知道？请你回答。饮料瓶。这个抗压支持握拿的磨砂玻璃是众所周知的，这个不算。不是。不好意思啊，我想借用一下。谢谢。这种饮料瓶有着凹凸不平的设计，大家以为这可能是为了防滑，但实际上，在这个位置，它上面写的是盲文，它的意思是如有破损，小心刮伤。真的吗？对呀，这个设计很好哎。对呀。回答的不错，坐下吧。谢谢啊。没事。据我的经验呢，大部分的人追求的是形式上的美，结果主义，而大部分的设计师呢都有点急功近利，这我能理解。但是作为设计师，我们需要学习的是什么？你可以变得怪，但是作为设计师，既然选择了这条路，就算不轻松，也要在这样的压力下做出有温度、人性化的设计。刚刚这位同学提到的呢，正是我们所稀缺的服务理念：设计以人为本。大家记一下。哎，苏老师，你咋还没走啊？马上就走了。那行，我先走了，再见。拜拜。磨磨唧唧怎么还不出来？哎，徐阳老师啊，你在这儿呢？啊，对对对，马上就走了。哎，好，你还没走啊？哎，我也回去了啊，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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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支上。哎呀，怎么这么晚啊？啊，这么晚你怎么回去啊？我当然打车。打什么车呀？大晚上的一个女孩打车多不安全啊，还赔钱。现成的。来，我哎，啊，走吧。还傻愣着干嘛呢？还不走？快点！哎，我上车啊！上车啊！快点儿！还没到啊？着什么急啊？你干嘛带我来这个地方啊？看星星啊！哎，你看流星，看没？明明是飞机。你管它飞机流星呢，好看不就得了？我从来都没有在晚上来这个地方看夜景，突然感觉自己好渺小啊。哎，你看啊，那个是胡适增22，什么呀？名字哦，那个啊，北落师门，还有这个土司空。司空是说那颗星星上的吐司全被吃光的意思吗？你怎么不说是猴面包树呢？啊？别动。有蚊子啊！哎，你
你什么血型啊？啊？ A 型。哦。你怎么了？没事啊，看星星。来，吃水果啊！不吃。别气了，你跟孩子生什么气呀？要我说，这事儿你可做的有点过啊。石经理，你们父女俩是不是合着伙欺负我呀？不是，这么说吧，你想让畅畅干什么？出国呀？不是，这是你的目的，但是你得换一个说法。怎么说呀？你要让他出国，就得让他学好英语，是吧？其实这英语学好了，对他今后的工作也会有很大的帮助啊。你要是这么跟他说，他不就同意了吗？啊，还会觉得你深明大义呢。哎，有道理。哎，石经理，还是你最狡猾了。多谢夫人夸奖。怎么了？什么情况啊？我啊？怎么了？没油了！哎呀，这哎，你都不检查一下的吗？不是我估摸着油应该够啊，我也没仔细看。这不加了个你吗？这不是耗油吗？这不是？哎呀，我有那么沉吗？那现在怎么办啊？怎么办？露宿荒郊野外呗，还能怎么办啊？不会吧，大哥？这有虫子呀！有虫子，虫子有什么可怕的啊？你不怕我？哎，那现在到底怎么办嘛？找救援啊，还能怎么办？啊，喂，你好，哎，我那个摩托车现在没油了，你能过来帮我一下吗？哎，好，我把定位发给你。好嘞，谢谢谢谢。怎么说啊？怎么说？等着呀，还能怎么说？哎呀。刚刚驾驶座明明挤一下可以坐得下2个人，你为什么非要坐在这儿啊？我就是想跟我的爱手在一起，你可以自己去做啊，你不用在外面陪着我的。那里面有2个男的，我觉得不安全。我不在这儿吗？他们还能怎么着啊？那有什么不安全的？你为什么那么喜欢骑摩托车啊？肉包铁多危险啊！肉包铁啊！速度与激情，你怎么会懂这个呢？又来。上面呢是我们的休息区，然后这边是总监办公室，这边是我们的工作区域，到时候可以熟悉了解一下。谁看你？我们是乙方，这种工作态度会让客户流失的，懂不懂？拿去重做。我们这里工作强度就是这样，职场如战场。看你之前的工作经历都挺短的，多努力。嗯，好。这就是你工位。哦，好，谢谢。工作吧。好。
生命科学是22世纪的科学，需要我们每一个人去坚守。就像《侏罗纪公园》里所说的 ，Life will we ought， 生命总会找到出路。接下来，我们今天要讲鲸落。什么是鲸落？大家知道，鲸鱼在海洋上死亡以后，最终会沉入数千米深的海底。虽然它石沉深海，但是它却创造了一个全新的生命体系，这就是鲸。不是让你在办公室等我吗？你怎么跑教室来了？哎，再见，再见。老师再见。再见。田儿怎么热？我当然要来目睹一下你的学术风采呀。爸，你上课的样子哦，真他妈帅。注意文明用语，把那俩字去了，我很爱听。但是爸，我不说这俩字儿，不能表达一下我对你的心情吗？崇拜。说正事儿啊，我今天让你过来呢，是要告诉你一件事儿，我跟你妈商量好了。爸，你不是倒戈了吧？成为我妈的幕僚说客。你想多了，咱俩什么关系啊？我怎么可能倒戈呢？我跟你妈说好了，你出国的事儿可以先放一放。真的假的？这怎么可能呢？我妈不会又给我下什么套吧？哎，这有什么不可能的呀？我跟你说啊，虽然你妈不逼你出国了，但是你们俩各自都得让一步。她不逼你出国，你呢得去学英语。退一万步说啊，就算你以后不出国，那你学好了英语，对你以后的工作那也是有好处的，对不对？对，爸，你说的太对了。注意形象啊，这是学校啊。走吧。爸，我妈真不逼我出国了。是啊，你不知道为这事儿我做了多少工作了。杨哥，你看我这新盘的地儿，你是不是觉得应该再改装改装？你看那个灯泡，那个一条一条的，这设计已经不错了。这装修你还要改啊？家里有矿啊？不用改了，这装修直接开业没问题。还有你们现在学生啊，应该好好学习，净想着怎么做生意，别耽误了学业。走，吃饭去吧。哎呦，干嘛呀？我觉得吧，这社会人真不靠谱，我还白费那么大劲儿，还对他抱有那么大的期望。我觉得这人不行。哦，你行，走了，别想那么多，吃饭去了啊！真得多考虑考虑。你看他那装修，还说我那学业啥，学业不行，这跟学业扯得上什么关系？我。
小林，表格写完了吗？正在做呢，有些数据我还在核实。这些资料啊，看一下，是咱们跟进的一个项目，你看看有没有什么想法。好。辛苦了啊。那个我先走了，走的时候别忘了把灯关上。哎，好。完了。喂，哎，厂长怎么办呀？门都锁了。会吧？林墨，怎么回得这么晚？我加班了。那个门开了，我先不跟你说了。哇，亚楠，你真是太厉害了！你们俩干嘛呢？我就跟你说关门了吧。阿姨，我们想出去买点东西。这都几点了，还买什么东西？超市早关门了，还不赶紧回宿舍？好。哇，亚楠，你真是太厉害了吧！看那阿姨还看着我们呢。现在这年轻人呢，太不像话了。我去，亚楠，你真是太厉害了！这么多把钥匙，简直就是出入毫无障碍呀！牛吧？亚楠刚刚简直是踩着七彩祥云来解救我的，他真是太机智了，你们都没看到，哪有这么夸张？亚楠，这可得保护好啊，我全靠你了。哎呀，我要赶快做 PPT 了。哎呀，真的是天天加班，天天回来这么晚。哎呀，上班啊，我也没办法。呀，这是熄灯了，你看吧，我刚让你洗漱，你非不听，都11点了，赶紧找找手电筒。哎呀，每天都这样，我还没洗漱呢。啊，当当当当，嘿，哇，看光。嘿嘿，再来一个七线云彩。谢谢。莫，你脸色看起来好差呀。哎呀，可能是最近总是熬夜加班吧。你们公司真的是天天加班，没人性。哎，我电脑可能快没电了，我等下可能要借一下你的。哎，没事儿，随便用，随便拿过去。好，谢谢。也别这么客气。哎，不过莫，我觉得咱俩要不然出去合租吧。出去住啊？啊，不行，你们俩这是要抛弃我们大部队啊？不是，再说了，我哪舍得了你这么可爱呀？哼，哎，主要是你这个小宅女不懂得我们这些成天朝9晚5上班小员工的苦啊。我俩下班那么晚，还得赶末班车，她总是被阿姨待着，实在是不方便。哎呀，那也还是不要出去住比较好。你怎么这么可爱？哎呀，到底得是什么样的男孩子才能配得上我们家萌萌这么可爱的小女孩呀？我才不要他们呢！害羞了吧？才没有，脸都红了呀，热的。哎呀，热死了！但是我们哪有那么多钱啊？就我那点工资也根本不够啊。也是，
还不都怪你，非得把学费还我，还存了。这下可好了，我妈直接把我卡给冻结了，啊，简直就是釜底抽薪啊！你赶紧的，赶紧抓紧时间。哎，大哥，那个柱子左边一点啊！对，嘿嘿，慢点啊，别弄坏了啊！嘿嘿嘿，啊，开灯。嘿嘿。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是苏设计师苏阳。Hello， 大家好，杨哥可厉害了，他就是一位著名的设计师，就是帮我设计。你这儿已经这么好了，还要设计什么呀？不用设计了。杨哥，久仰。你呀，活在我们每天茶余饭后的闲聊之中。对呀，我每天都听到你的故事。你说我什么呀？好的还是坏的呀？我继续介绍，就在你旁边这个，请晚，从美国回来的音乐系大美女。你好。这个是我好闺蜜林墨。你好。啊，那个是未来的大建筑师乌云哲。哎，刚好。你们一个是设计，一个学建筑的，可以多沟通。你就不用介绍了吧？不过我今儿应该叫你曹老板。那可不，我跟你说。好，够了，可以了。这个是萌萌，我们宿舍超级无敌萌，美少女。你好。学霸，亚楠，深不可测，神龙见首不见尾。你今天能在这里叫他，是你的福气。你好。怎么样？看到我的后援团，怕了吧？太庞大了，怕了。叫你个欺负！来。跟咱自己家一样。哎，曹老板，哎呀，怎么了这是？八一老爷算小账呢，这就开始精打细算上了啊！我这免费畅饮一说出去，这方圆5里的两足兽都来了。我这个流水，这水吧还没正式营业，
这收入就预支出2个月的。节哀。走了，散了。哎，拜拜，走了。好舒服呀！小婉，你回来，我才知道什么叫享受人生。我也喜欢这家美容院。你说你这日子过的，我租个房子，我还得等工资。畅畅，你要租房呀？我跟林默打算租房，因为这样上班也方便嘛。小婉，你这样我有点晕。哎呀，你先用着吧，快躺下啊！别，我还是转给你吧啊！这搞得我多那个。不用啊，你跟我还客气什么呀？你最近不是被你妈断粮了吗？那谢谢啊，大恩大德，只能以身相许了。我才不要呢！不要我也得给你，你真好。但是我还是要还给你。哎，对了，你最近工作怎么样？还有，你和阿姨缓和点了吗？工作挺好的，但是我妈那儿，简直消耗了我80%的元气，真是高山仰止啊！山再高，有我云哲哥那座高山难以逾越吗？那倒是了，太舒服。哎，要不要我帮帮你啊？谢谢你啊，不用了，这种事情我还是自己来吧。那倒是，我相信你，一定可以的。但愿吧。早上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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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是新来的吗？啊。哎，等会儿，这材料不对啊！这就是青钢龙骨呀，怎么不对？这不是我要的，这我得好好跟你说一下了。这吊顶材料呢，分为龙骨类和面板类，面板类又分为石膏板和防水板。这龙骨类分为木龙骨和金属龙骨。如果金属龙骨要细分的话，那就是轻钢龙骨、铝合金龙骨和三角龙骨。你这个虽然是轻钢龙骨，但是厚度轻钢，我要的是原版度轻钢，这肯定不对啊！你这个。苏设计师啊，不好意思啊，这是我们的失误，我马上安排把这批材料换了。行，你们尽快吧，别耽误我们进度就行。天怪热的，来，你们买点水喝。谢谢苏设计师，辛苦你们了啊！赶紧抓紧啊！来，这边看一下。还挺懂关心人的嘛。
设计和施工呢，貌似是两回事儿，其实是有非常紧密的联系的。一个好的设计就是要盯住每一个细节，学着点。嗯。下午茶时间，大家到会议室吃蛋糕吧。咦，今天谁过生日啊？张帆和小王。谢谢。没事吧？哇！这雨怎么会突然下这么大呀？对啊，怎么会突然下这么大的雨啊？照这个样子，还不知道什么时候雨才停呢。是啊。我们怎么回去啊？哎，我明天还要去小镇呢。哎，你明儿不上班是不是？跟我一块儿去呗。嗯。还是 NGO 的项目，你可是灵魂人物啊！向老师那边多亏了你，你既然都参与了，你就跟着我一起体验体验呗。你现在知道我的作用了吧？知道啦。明天7点啊，不能迟到。嗯。而且这个屋顶为什么不挡雨啊？等一下啊，我们走吧，往前走走，找一个真正能挡雨的地儿。来，等一下啊，我数1、2、3，一起跑啊！哦，来，1、2、3，跑！吴云哲同学，小婉，我有急事找你。走，跟我走，走。去哪儿啊？走啊。去哪儿啊？特别重要的事儿。小婉，嗯，什么事啊？就这事儿。啊？吃饭啊？嗯。这大下午的，我不饿啊。你快吃。哎，干嘛呀？我看你太瘦了，快点吃，这是命令，快。你也吃啊？嗯，好。云哲哥，我明天想去吃阿姨做的炖杂鱼，别的地方都吃不到。明天啊？要不改天吧？可是人家想吃嘛。可是我妈最近生意挺忙的。哦。哎，对了，你呀，回头把这个给阿姨。这什么呀？这个呀，是有助睡眠的。上次阿姨不是说她睡眠质量不好吗？所以我特意让人从美国给她寄回来的。谢谢你啊，小婉。那你打算怎么谢我呀？要不我带你吃我妈做的炖杂鱼，怎么样？不够。要不
我也请你吃饭。你呀，先把我请你的这一顿吃完吧。快吃，多吃点。你不是最喜欢吃这个吗？哇，云哲哥，这里好漂亮呀！帮我拍一张。好。好了，给我看一下。给云哲哥，用新的屏保了。